民主政治啊，就是法治政治，这是非常可贵的。这一次国家安全局特勤中心依照法律的规定，啊，负责各总统、副总统候选人的安全维护，各候选人都能够接受我们的保护，仅是在技术上有一部分的问题需要进一步的磋商。目前来讲，备。关于这个问题，我想我们国家的情报机关应该能够掌握到这种情况。至于我们执勤的时候啊，是料敌从宽，所以也就是说，不论啊有没有这种情况会发生，我们都当作有这种情形会发生来执行我们的任务。特勤中心是以总统、副总统选举罢免法，来维护人身安全警务。我们，特勤人员更会以诚心、耐心、细心的毫无保留的工作态度及我们的专业素养，来为候选人服务，相信能得到候选人的肯定与信赖。